好，在这边的话，脸书的操作啊，账号部分，我这边我透过用一个案例来给大家来看一下，脸书不见得在多 IP 或者同一只手机，不见得会封锁。如果说你的技术有到位，这部分你可以跳脱原本的道理。来，这里我解释给大家来拉近一点。在这边，我还是要强调，这次是 iPhone 2烂爆的手机，市场上一支可能1000块，但是它可以装12个，又可以装 FB， 又可以装微信。外面人家都会喊10万，我这边半价，再半价，再半价。你是我的学生，我干脆用送，好不好？好。但是不要找我买。好，但是重点，今天我们拉回来脸书来看一下，这种软体工具没有什么了不起，如何去改它才叫做了不起。来，这是第一个账号，我来发一下，他试试还活着。等一下，跳掉了。在这边。好，来这边贴上去了嘛。这时候来，马上如果说我要去登第二个账号，一般来说会怎样？一般来说会无法登录。账号应该会封锁嘛。好来，多个账号在多只手机，如果技术有到位或改法真的有到位，是不会封锁的。来，第二账号，我又马上登录，再测试一下。来，跳出提示了，这也许会封锁，但是我就是没有封，还是一样可以贴文。所以今天我打破一些人的原理思考，脸书在同一个 IP 或同一只手机，只要你改法真的有到位，封锁几率是可以，安全度是很高的。不见得一定全封，但是以正常逻辑，你没有达到这种改机的原理，的确可能会封锁。所以今天。你要买工具吗？还是学会方法？我相信看到视频里面的朋友，工具有些人已经买很多，但是你有没有发现，你已经承受不住官方的限制你或封锁你了？是因为你的方法已经不符合现在的规则，所以你要不要学？当然 ，Line 也是哦，微小力也是哦，所以大家今天还要一直买工具吗？自己思考一下。好，今天分享到这边。